看一下，我新买的玩具哦。3轴呢？对，淘宝买的哦。淘宝买的多少钱？还蛮便宜的哎。现在便宜，现在3轴比较便宜，以前比较贵，以前刚做的时候很贵。台湾好像还要4、5千呢。现在还要4、5千啊？台湾买的话，它应该是指同样的东西。对啊，它这个是华为的，比较便宜。华为的可以了，大陆的华为专用名的。嗯，对哦，记录生活。观赏一下你们的家。哎，你今晚都在煮菜啊？我们拍一下主厨在切菜的模样。我终于有空可以拍照了。赶紧睡觉。没有啊，他们去逛逛。